近啊，天气忽冷忽热的，随之而来的就是各种咳嗽声、喷嚏声。同小区的很多宝宝几乎都生病了，但是我家宝宝打小体质好，一般的小感冒压根没影响。这主要多亏了我家有位中医婆婆，把孩子的体质调理的可好了。我作为一个90后妈妈，自然是减少了很多的困扰。同时在婆婆的指导下，我也学习了很多的育儿知识和疾病护理常识。今天给大伙讲一个在宝宝咳嗽经常用的食疗方，做法也是非常的简单的呀。白糖蒸鸡蛋的做法步骤：一、先将一个鸡蛋搁在碗里，不要搅动。2、在鸡蛋上面均匀撒上一层白砂糖。3、把撒上白糖的鸡蛋放入锅中蒸熟。4、蒸熟后的鸡蛋呈现的就是这模样，趁热吃掉。吃完后马上刷牙，然后上床睡觉。我平时也会把我知道的食疗方分享在我的朋友圈，身边认识的家长也都会用了之后也会给我反馈，都说很好用，经常也会来问我一些孩子调养身体的方子，我都会把我知道的告诉他们，都跟说可以开个育儿班了。像孩子流鼻水、拉肚、积食的，我都有对应的食疗方。有想要用健康方式给孩子调理身体、增强抵抗的朋友，最后祝愿所有的孩子们都能在父母的精心照顾下健健康康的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